Hello， 大家好，我是昭林。那三八节马上就到了，那刚刚工作人员来问我说，有没有什么可以给大家推荐的三八节可以送给另一半啊，包括送给母亲的三八节的一些科技产品的礼物。那我也其实也有一些可以推荐给大家的啊，那我就拼乐高的时候跟大家去说一说。比如说送给母亲的吧，我觉得像有一款速热壶，那这个速热壶的作用呢，就是说它可以把这个就是凉水倒进去，然后有三个按键，有开水档、温热水档，然后温水档跟凉水档就比较方便，而且放进去以后是极热的。那我觉得这个对于像年纪大一点的，像母亲啊什么的泡茶呀什么的，这个都是用得上的。然后还有那个一个定位钥匙扣，这个定位钥匙扣的话，它也不用怎么换电池，基本上坚持一年半都是没问题的。就一个小小的扣子，这个扣子呢跟你的 Apple ID 一块连接之后，像年纪大呀放在母亲啊身上啊什么的，或者放在包包里啊，它也可以防止他的包包忘了放在哪儿了。哎，或者真的今天比如说家里有老年人出门了，你很担心他去哪儿，你可以拿开手机看一眼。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比较能够保证物品跟人员安全的一个东西。然后这个钥匙扣呢，连接上之后，它会跟着周围的 WiFi 去发送信号，再传输到手机上，然后达到一个很好的就是知道定位的一个效果。那送给女朋友或者母亲的还有一个比较推荐的礼物是一个可视化的护眼仪。因为之前出的很多护眼仪呢，它都是不能去看东西的，就很多时候处理不了工作，所以很多人就宁可选择我不去戴护眼仪。但是可视化的护眼仪的好处就是，那我在戴着护眼仪的时候，我还可以看报纸、看手机或者处理工作，然后也能达到护眼的效果。所以现在可视化的护眼仪是一个比较值得推荐的。就像我哪怕在做着饭，我这会儿想按摩了，我也可以戴上可视化护眼仪，正常做着饭也都是能看到东西的。所以这个也是一个可以强烈安利的东西。那如果是你想借着三八节送给女朋友一个表达爱意的礼物的话，那其实还有一个是一个永生花。那永生花是 CD 机的，那这个 CD 机的永生花呢，是你可以在里面录上你的话，录完之后呢把这个永生花送给她，它上面就是一个就是 CD 机一样的放上去，然后永生花打开看到是花，然后这个时候她一摁开关还能听到你的话。那这个也是一个比较可以推荐的一个科技的东西吧。有一款口红调色盘，它是一个机器的，是相当于你把三管口红放到这个机器里面，然后它能挤出来以后在上面进行调色，调出来一个自己想要的颜色啊。这个也是一个三八节可以送给另一半的比较好的礼物。母亲的话或者送给姥姥啊奶奶的，还可以像一些那个运动鞋是智能运动鞋，你充上电之后，然后跟手机进行联动完之后呢，你就可以看到你的步数，然后包括可以自动系鞋带啊什么的。其实对于一些年纪大一点就不用弯腰了，往里踩鞋带就系上了，也是不错的。然后呢，如果还有补充的话，欢迎在评论下方给出来大家所有人的意见。那我继续拼乐高了。小红书。